好，第五条，你有没有自制排毒蔬果汁，维持好身材？哎呦，素理嘛，素理姐，对呀，每次都要就我啦，聊那些有的没有的，好好的菜，好好的蔬菜，你就去炒就对了，炒大蒜，炒辣椒。又要打成蔬果汁，金梅姐，我等一下帮你加辣椒，要吗？好啊，如果好喝当然好啊。年轻人，说到要做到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去树林的爸，好了，来，耶，来了来了。快点，快点，150，150。作品，妹妹啊，我光看你的这个菜盘，我就替你有一点担心。担心什么？这菜气迷，这怎么能喝？哦，我跟你讲，你讲，因为我的嘴巴就是控制不住。我很爱吃，所以呢，我有时候就会觉得说，哈，我好像身体负担太大了。然后，所以我就会喝蔬果汁，就微微的清肠胃，单喝这个。对，你会这样会饱一餐而已，可能要喝一千晚餐就喝这个，没有啦，我差不多喝500，不行，一定会出事，又要饱了，因为可能前一天我去吃了，他吃的太 heavy 了，有罪恶感，对，可能那种烧烤之类的，对，或者是你知道有一些中式的，他煮什么都要过油，口感才会好，哎呀，对，所以我就会选择一餐来代替。然后就排赎罪的心态啦，对，赎罪的心态。然后还有，因为就是有时候你调整一下肠胃啊，让肌肤看起来比较透亮，由内而外保养。总算有一个我爱吃的这个嘛，凤梨。我刚以为是安刀荤桂，荤桂对不对？我超爱吃荤桂啊，安刀嘞，安刀凤梨不是。而且我跟你讲，这很特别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啊。因为它，但我推冰，因为我在家里都会切一切放冷冻库。它这个凤梨品种，我跟你讲，叫水蜜桃凤梨。哇，我知道，台湾的蔬果真是天下无敌，真的，全宇宙最好的水果都在台湾。真的。然后只要难吃的那个青菜汁，你只要加凤梨，哇靠，百搭，百搭，然后再加一点 vodka 或 tequila。真的百搭，这个搭配。妹妹啊，来一个新加坡司令。哎呦，不是，因为这个它很容易飞出去，不然我在家其实切很快。但是因为这是芹菜泥，可是芹菜其实很恐怖哎。西洋芹，为什么恐怖？芹菜可以沾酱，很好吃，很好吃。芹菜菜味超重，芹菜沾千岛酱，怎么会？它打成汁真的会有一个菜味啊。对啊，好，等我。在家里，我儿子也是啊，我们都是这样。然后就会，可怜哦，你小孩都跟你吃这些啊，吃草，吃素。我应该先讲说我蔬果汁的原则好了，我会挑三种蔬菜，就比如说像我就容易超市容易取得买到的，然后我这次是用了青江菜跟菠菜，菠菜，青江菜，芹菜，苹果，苹果，凤梨，然后还有一点姜，暖胃，这样可以换。对，然后还有因为怕太寒，女生怕太寒，所以我们会丢个一两片进去。这果汁机的速度好慢哦。对，因为它慢磨嘛。主人弄动作很慢啊，主人动作很快。哦，哎呦，有点紧张。有了，它要出来了，对不对？还没，我还没打开，因为我想说等一下混一下。那你怎么不用一般那种果汁机全部放进去炸一炸？不一样啊，不是，渣渣可以吃吧？不，我家你没有，你要看你的身体状况，因为像我平常会挑换着用。如果你本身最近不想要太多纤维量的话，我就会用慢磨。然后还有小朋友他会比较喜欢这个口感，哦，因为它是介于榨汁跟那个果汁机的中间，它有纤维，但又不会让你难入口，明白？然后口感会比较好，对，好绿哦。对啊，小朋友看到会怕吧？对，我家小孩都吓死哎，我家小孩很爱哎。那所以那个比例多少，反正就是比例大概，反正你就看自己抓，对，差不多。如果你比较怕菜味，你可能就水果放多一点。然后基本上你是抓三绿，三个绿色，对，三个绿色，深绿色蔬菜，深绿色，反正就现在当季柳席的绿色蔬菜。然后芹菜，西洋芹我是一定会搭，因为西洋芹就排毒嘛。对，反正在等的时候大家可以。
试一下，快，一人一根，都洗干净的哦。给老师，给老师，都有用那个洗蔬果汁洗过哦。你要吃吗？我要芹菜，哎，我有剪刀。哎，超好吃哎，生菜好好吃哦。是，妹妹啊，干嘛？整篮弄完，要不要实一点啊？比你这样切。我来了，苹果了，苹果来了，不要这样，苹果不用削皮吗？不用，我跟你讲，其实来不及。对，不是最营养的，其实是在外皮跟籽，所以不要去，所以籽也不用去掉，不用去，你只要把这个地头，因为怕有长灰尘之类的。哦，对，哎，可是外皮是不是要选没有辣的啊？啊，对，我都在家里都洗过了，清过了，你就稍微用那种布稍微这样洗一下，清洁。还有那种洗蔬果专门的，对对。我告诉你，拿一整颗吃嘛，直接啃吗？我教大家吃苹果的方法，怎么？这是美凤姐教我的，超优雅。然后呢，又很怎么讲？吃到最后一口，好，你打哈。好，首先呢，先这样，怎么样？很火哎！这样吃，这样一片嘛，你就拿中间，然后连皮。一口，一直吃，吃到中间那个，中间这个的时候就可以丢掉了。是不是很聪明？对。有了。然后来宾现场喝的时候拌一下，因为可能有沉淀那个。好。为什么艾文老师喝完辣辣的？不讲话。因为搅一搅吗？姜，姜。啊，你不用搅。有加姜。我们这个有姜吗？我们这个没有。你这个姜片听完的脸怪怪的。好喝，好喝。他的脸。这边没有加凤梨的，不恐怖的。最好是，这你自己选。你说你不要凤梨。但是好恐怖哦，这小孩子喝到会吓死。我儿子超爱哎，不会啊，其实蛮好喝的，好喝，很好喝。而且它加姜有够多，所以会把那个菜的那个腥味跟那个涩味给冲掉。这种东西就是要一口赶快喝下去，不要在那边。你知道吗？很好喝哎，对呀，而且感觉喝完身体好，有健康感哎。对，有啊。心美姐有姜的，有饱足感。好的，其实可以，可以啊，超好喝。阿斌老师再来一杯，快，有姜的。这个可以，有姜的好好喝哦，好好喝，这个好的。真的吗？有差是不是？差很多。哎，真的，是吗？来，我想要一点点。有姜的，好。但是喝了之后就它更饿哦，这个姜味很重。对，因为我平常蛮喜欢姜的，有姜的哦。可是我有问，姜的超好喝。如果我真的很饿，然后喝四杯可以吗？哦，如果真的很饿，喝四杯可以吗？可以啊，也可以保持身材。如果你真的很饿，你可以吃这个。哦，有姜的好好喝。对啊，其实我是像建议女生，或是比如说我们想要就是维持，就是稍微排毒一下健康的身体或养肤，如果你可以做到，比如说一个礼拜啊，真的来个一天，一天，但对啦，就一天就是把自己的肠胃道养起来，对，能够只喝这个。但我怕现在就是要我们办会员卡的。树林霸入会费10万起跳，10万起跳，然后那个，然后还送10万送菜篮，对不对？送菜篮，很划算的。明明送果汁机，我干嘛送菜篮？好啦，这真的好喝又健康，好啦。